媳妇儿，你干嘛呢？家，赶紧，这被子怎么这么臭？我用的怎么了？就是臭，赶紧的把那个被子给我套上去。臭，刚才你捂的也怪好看的。我受不了了，熏死了！我冷，我寻思盖一盖。再臭一臭。滚！有那么臭？这怎么套？来，我就把那个厕所的枕头套，把我的被罩给我拿来。你让我来套，你不拿被罩，我套什么？套你啊！你滚！你滚！你臭死了！你臭男人，臭男人！这个绿色的配套的。好。以后你不要上我的被窝里来。真是受不了你了。来了。听听我儿子跟你被窝是怎么。我受的。滚。你套被子，好好套。套被子。哎呀，你轻一点。你不是打开吗？不打开怎么套？你打开，你故意你往我头上扬。你是故意在前面。哎，你看看。看啥？你晚上睡觉流哈喇子，你不知道？你给我滚！哎，我一直都是正的大河马，别往我身上。你看这个枕头，它这边都是黄色的。哎呀，这俩枕头都他妈让你震了，你看都黄了，你好意思吗你？黄了，你才黄呢。个床单，我幸好这几年我让你上沙发睡，要不然我自己套床单被罩我都用不了了。你尿床还用不了。你以后别他妈脱衣服睡觉，恶不恶心？你脏你不知道吗？谁脏？你弄得我的床单被罩都浪费了。被子我都进不了你被窝了，你哎，你以后想上床睡觉，你就天天去洗澡。没问题啊。你答应的怪痛快，我真是受不了你了。你说你，我怎么受，我怎么忍过来的呢？你不是怪高兴吗？你就喜欢这个味儿，你说。之前没结婚之前，你这么喜欢。结完婚了，你受不了。没有病，真恶心，能干净一点吗你？你看，黄那天看的那个床，以后买我们家买床单、被罩都得买深颜色。我一直这样。你这样，你还好意思说？多不好意思说，你以前可不嫌弃。他洗个澡，洗澡就洗五分钟，匆匆就出来了。那洗澡嘛，从来不搓灰。我哪天我把你关卫生间里，我关他一个小时，我让你出，我就让你在里面泡着。哎呀，滚！哎，什么情况？哎，什么情况？滚！你给我好好弄。来。切。对对。还没走完。来哈。这么背啊！我床垫套好了，被罩套好了。我今天晚上喷香水。滚！你那个臭味儿和香水味儿混在一起还能闻吧？你妈妈太不要脸了是吧？吃了睡，睡了吃也不看你们是吧？你在家，你就是是吧？家里的顶梁柱，什么都得你干。拜拜吧，拜拜吧，那出去玩的，那出去玩的吧。